台上乐团摇滚歌曲，台下歌迷边听身体跟着节奏摇摆，超级嗨。2023年在高雄举办的音乐季吸引大批歌迷购票参加，今年11月举办第二届，主办单位4月售票，却在9月30号突然宣布停办，因为票房太差了。但歌迷抱怨想退票却被刁难。记者会前一天，他们才说就是停办的办法出来了，退票的程序要60个工作天，这整个等待退票的期间是要大概半年。退款都还没有处理，但他们却还是继续在办理其他县市的活动，我觉得真的是蛮不舒服。歌迷们也控诉，不仅之前询问退票留言被删除，甚至账号也被封锁，最近公布的转账个资有泄露瑕疵，炮轰主办单位不负责。目前已经成立退票自救会，统计超过300人，都是买双日票2800元，人数持续增加中，出估欠款将近100万元。韩国朋友来台湾的机票跟住宿在9月30号才取消的情况下，已经都没有办法进行退款了。那么到市政府来进行说明，还有提出解决退票的方案。市议员也爆料，主办单位来头不小，去年在高雄跟市府承接4场活动，今年在高雄、新北、嘉义也都有小有名气。那为什么会帮他们这个有问题的厂商背了4次的书？结果呢？因为这一次的事件，让国外都看到台湾的笑话了。实际来到主办公司商办，里面没人，拨打电话也无人接听。承接大型音乐季，退票方式一拖再拖，重创商誉。歌迷们已经成立自救会，要讨回自己工作的辛苦钱。记者刘世志、王淑红，高雄报道。